Grace，为什么每次早上起来我闹钟都不会响？我教你一招，马上帮你解决。其实它有可能是因为 Face ID 的感应的关系，因为如果你把手机放在你的床头，所以它感应到你还是有人是有点在关注它的话，自然而然它误以为你有在观看，所以它的声音才会变小。那我现在教你设定，把它改了之后呢，就不会有这样子闹钟不响或者是声音太小的问题。打开设定，点选 Face ID 与密码，然后再点选一个注意力感知功能，把注意力感知功能关闭，这样子啊，它的闹钟就会恢复正常。因为当它不再侦测到你在关注它，或是你有在看它。如果啊你是非常容易睡迟到的人，那这个一定要关哦，因为闹钟有时候不响或是太小声，没有办法叫醒你，这个功能一定要把它关掉，才能够确保你不会因为这样子然后迟到。所以大家可以去设定看看。